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神中课效法主耶稣。今日是2月28号，题目是真正的成圣与顺从相关。全心节是记载在罗马书16章19节，你们的顺从已经存于众人，所以我为你们欢喜，但我愿意你们在善上聪明，在恶上愚拙。内文讲到亚当和夏娃违背了主的吩咐，他们犯罪的可怕后果应当警告我们不可以步入他们悖逆的后尘。基督为他的门徒祈祷，在约翰福音17章17节里面，基督是这么说，求你用真理使他们成圣，你的道就是真理。不信服真理就没办法真正地成圣。凡是全心全意爱上帝的人，都必定会爱他的一切命令。成圣的心同上帝律法的教训完全一致，因为律法是圣洁、公义、良善的。上帝的圣德并没有改变，他今日依然是忌邪的上帝，就好像他在西乃山以自己的指头写在石板上来颁布律法一样。践踏上帝律法的人可以自称我已经成圣了，但是真正的成圣和自称的成圣完全是两码事。在新约的圣经里面并没有改变上帝的律法。第四条诫命有关安息日的神圣性和耶和华的宝座一样那么坚定。约翰在约翰1书3章4至6节里面这样写，凡犯罪的就是违背律法，违背律法就是罪。你们知道主曾显现是要除掉人的罪，在他并没有罪，凡住在他里面的就不犯罪，凡犯罪的是未曾看见他，也未曾认识他。我们有权同蒙主所爱的门徒一样，估量那些自称在基督里面成圣，却在生活上违反上帝律法的人。门徒所遇见的人，我们都一定会遇见。约翰这样说，小子们啊，不要被诱惑，行义的才是义人，正如主是义的一样。犯罪的是属魔鬼的，因为魔鬼从起初就犯罪。使徒在这几节经文里面就直言不讳地讲出了今日的主题。约翰的书信洋溢着爱的精神，但是当他遇见那些违反上帝律法却仍然自称自己的生活无罪的人时，他就会毫不犹豫地警告他们所受到的可怕迷惑。内文讲到这里，我们听日见啦。